嗨，大家好，我是 Akira， 欢迎收看 ACIS Motor Talk。这一次，让我们来聊聊新手越野避雷指南。为什么会有这一次的主题呢？是因为相信各位都有看到有不少的越野车在出售，他们退坑的原因是对越野没有真的很了解，然后方向走错，才会导致他们必须要做退坑的动作。那这一次我们就希望让各位知道一下，就是在玩越野其实是可以玩非常久的，但是当你弄错方向的时候，它就会变成雷了。所以在这里我们要教各位的就是如何在你玩越野的新手玩越野的时候去避雷。那假如是非常老的老手，这一篇可能就比较不适用。对，这不好意思，我就直接讲。所以来，各位准备好了吗？当你要踏入越野之前，就请看清楚这一篇，我会教你好好的避雷。这次我会分成4个部分跟大家说。第一个是买车之前，第二个是玩土之前，第三个就是开始越野的时候，然后第4个会做一个结尾。好，在第一项，买车之前到底要注意什么东西呢？其实越野这一块，为什么我们要这么注意这些东西？是因为在台湾铺装道路的铺装比率非常的高，在台湾啊、日本啊、韩国这些地方还有新加坡，对，几乎都是铺装道路。但是在像东南亚、马来西亚甚至美国呢，很多地方他们在那个回家的时候都会经过土路嘛，所以其实我们从小算是在土路长大的，但在台湾人一般都是算是在柏油路长大的。所以当想要玩越野的时候，他一定是有看到些什么东西不一样。所以在你要买越野车之前，你就要注意这4件事情。第一件事，你先要知道自己想玩的是什么，你必须要厘清你的初衷，然后去了解这一块。因为就像我刚才前面所说，台湾铺装道路的比例非常高，所以其实当你从小就都是从柏油路长大的小孩，你突然间会觉得对越野有兴趣，应该是看到了某些东西，无论是看到朋友在玩啊，看到贴文，看到电影，或看到什么东西，就你内心中对越野有一定的憧憬。那这种情况下，先要了解一下你自己到底想要的是什么东西。因为我说真的，越野这一块在你没有接触之前，它跟我们想象中是差异非常大的。是你可能觉得说我想要像007这样买个 Scrambler 飞天遁地，但是却发现不对，真实状况不是这样子。所以第一个，你可能要知道自己想玩什么东西，你的内心在想什么，然后呢，就是要寻找有经验足够的教练讨论。因为有经验足够的教练呢，他可以告诉你原来你想的这一块他们是怎么达成的。因为其实无论是拍电影还是什么，在每一个影片的背后，他们都有各种的原因。不管这台车是不是有动过呢，然后这个车手是不是其实他们是练什么练起来，你喜欢的到底是什么，他们的某一个动作是你可能人生目标中你想练的东西，但是它并不是照着这样子的。所以在第一点的情况下，就是你先要厘清这件事情，你才不会踏进来就混乱了。然后找有经验的教练讨论的话，可以更明确知道你的方向原来它是要怎么样一步一步的去达成。然后第二件事情就是不要太急着买车。因为越野车这一种东西，我说真的，现在的越野车也不是像那种什么野狼啊，当初什么35万这种东西，不是现在的那个进口的越野车也都30万50万，这种东西你一花错你就很麻烦，买到不喜欢的车，买到不对的车，买到你可能想象中但跟真实不一样的车的时候，就会很麻烦。所以第二件事就是告诉各位，不要急着买车，你们一定要先去试乘。因为越野车的骑乘感受整个状态跟市售车是不太一样的，所以假如你从小骑速可达长大，或者你骑街车长大，然后你开始踏入越野车时，或许会有各种类似说怎么避震这么软啊，轮胎这么大颗，那刹车到底怎么样这一类的东西，就变成你一定要亲自骑过才知道。所以举个例子，就像KTM 现在一口气发布了3台越野车嘛，就是 ADV-X、ADV-R 跟 Enduro-R。那这3台车上面，一般人看起来就觉得怎么办？我不知道怎么选，感觉都不知道有什么差异。那可能大多数人推荐 Enduro-R 那我就跟着 Enduro-R。但是真正你是对不起，是 ADV-R。
那你真正适合的是 ADV-R 吗？还是 ADV-X？ 还是搞不好其实是 Enduro-R？ 所以这一种东西呢，你在有试乘会啊，有什么都可以去试。那像现在的各个经销商，他们也都有试乘车可以让你试，你真的3台都可以好好试完嘛，然后是去让自己知道一个差异，就知道怎么选。所以记得基本上买车都一定要试。那基本上不太可能会有一台车是我想卖，但是完全没一个地方让你试的，应该没有吧？对，应该没有。好，第3件事情就是买车的时候，请不要排气量先决。我知道在台湾很多人他们都很喜欢用排气量来决定一台车的等级，那个 level 是厉不厉害这样子，尤其是在铺装道路的。但是在越野中是倒过来的因为那种特大排气量的，他们通常都是给你以前在欧美啊，你横跨整个欧美那一种的，就是一天距离400公里，然后一直冲那一种，就是那种比较大块的地方，他们才会有这一种的设计。那现在的其实现在台湾的环境呢，你用这种公升级的越野车，你反而真正去跑林道你会很辛苦，因为台湾、日本这些都是由大陆挤压起来的地形，我们的距离短，但是我们的坡陡，所以这个时候在越野中，你最大排气量它反而成为了更大的重量，反而成为了更容易失误的大动力。所以在越野里面，我们不会一口气就是只攻最大排气量。你攻了最大排气量，通常啊，你都会很难骑。到最后，很多人他们一开始都是攻大排气量，因为没有概念嘛。但是到最后，他们现在都全部换390。所以其实，基本上你想玩越野的时候，你一定要去试乘它，然后你自己要清楚知道你到底是不是真的是这是你想要的排气量。对，因为在越野中太大排气量，反而重量影响很深这个千万要记住。好，然后第4点就是给所有的新手都特别注意，请不要直攻工厂赛车。对，拜托不要直接碰工厂赛车，因为有很多新手啊就觉得说，哇，我想买就要买最屌的，对不对？我就要买最强的、最猛的那一种。但是我说真，工厂赛车，各位千万要记住一件事情，它是健身器材，它不是娱乐工具。所以我之前就有跟各位讲过了，工厂赛车它是非常难骑的。就是它的车子很神经质，你很难控制它。我记得我之前就有讲过了，各位可以去搜寻一下。工厂赛车你弄不好的话，人被车拉着走是很常见的。我在台湾非常常见到人被车拉着走，那他们被拉着走，他也不觉得怎么样，就觉得反正呢动力很大，我很爽这样。但是其实这种情况是因为通常他们没有骑到很难的地方，当一直在往难的地方不断挑战时，就很容易车子就射出去了，然后没办法操控。这种情况是蛮常见的，但是在台湾好像他们就车子只要喷出去就会欢呼，觉得说哇好厉害。其实各位请要记住一件事情在比赛的时候，人车一起到终点才算成绩。对，这种丢出去的通常对，他不该算是厉害，他算是失误。OK， 好，然后接着我们来到第2个大主题，就是在玩土之前你还要注意4件事情。是什么东西呢？第一个，当你买了车了，你现在应该讲就是你买一台新车了嘛，然后你要在准备玩土，当然不是新车直接进去玩土啊。那第一件事情是什么？最重要的护具还是护具。各位千万要记得，因为越野跟柏油不一样，柏油中的护具很在乎耐磨，就是皮衣啊、防摔衣，因为柏油路你滑下去都会整片破皮嘛。但是越野中不一样越野的护具它比较不是耐磨的，但是它们都是防撞的。那在越野中很多人会误会，觉得说反正我车速慢我就不危险啊。但千万要记住一件事情，越野中不容易破皮，但是越野中你只要没有穿护具，然后去乱做一些不是你能力内的事情，很容易发生的就是直接骨折，喷出去骨折住院半年。这东西我已经遇过不少的车友了，我看过不少车友就是他们就是没有一个系统，然后就随便乱玩，然后结果就摔得很重。对，摔得很重，住院之后回来继续摔。对，所以其实护具你一定要带。我知道有很多玩越野的人，他们都觉得说反正我车慢啦，我可以操控啦，身上完全不穿护具，只穿一件越野服，就是越野 look。对，但是没有护具，那这个行为是非常不可取的。因为各位记得吗？我们之前就曾经讲过，穿护具它不是一个 fashion， 你不一定说我要等到我最贵的机械脚来我才要穿什么，没有，护具是一种保护，所以先求有。那好呢不一定，
等后续你需要再去求好。但是请记得骑越野护具一定要穿，不然一下去就像我刚才说的哦，不会破皮哦，但是会骨折。你希望吗？不希望的话，就请好好穿护具，不要去学那些不穿护具的人。OK， 然后第二件事情，请记得，当你牵那台新车过来的时候，尽管它是越野车，但是你仍然要跟车子好好熟悉，所以第二件事就是要好好训车。各位千万记得，在训车时期，你不一定要进入土路，你可以在柏油训，你可以慢慢骑，慢慢来。那训车我在上次也有讲过一集了，就是教各位要怎么做训车，那大家可以去听听看。那在柏油路训车的时候，你也不用太急，就是因为毕竟越野车是你之前没骑过的车款。那你并不一定要在土路里骑才行，你其实柏油路里骑，你也可以重新感受这台车。因为很多人他们不知道，会觉得说，为什么越野车的那个避震那么长啊，然后那个轮胎那么大，那刹车怎么样？这些东西是在柏油路的时候，你就要搞清楚这件事情了。所以记得在训车时期，不要急着冲领道，不要进土路，尤其是你不熟的地方，甚至你从来没有玩过土的，不要觉得你不要去想象，觉得说我只要骑了越野车我一下土我一定超帅超屌的这样，对，很有可能一开始就摔，然后呢，很漂亮的新车才1000，第一天就直接摔爆了这样。那摔爆没有关系，真摔受伤更惨，所以千万记得就是不要急着玩土，先训车。训车同时，你可以去熟悉这台车，也熟悉你自己，去思考这台车的骑乘到底要怎么骑，知道吗？所以这是第二点，很重要，好好训车。第三件事情就是车辆不要急着改装。我知道有很多人他们喜欢玩改装派的，但是我得要说一句话，在越野里面，改装不能代表什么东西。越野它好玩就是好玩在，因为它都是在看技术，它不是纯靠改装的。你车子改得再厉害，但不会骑，另外一个会骑的人他照样把你放掉。所以在越野车里面，人家也常常会把道路那一套拿过来你牵车就要落地改，你要改这个，你要改那个，你要改什么一大堆，要改小红台，改什么东西的，改什么拉杆不然会怎么样，会断掉。我跟你讲，你都还没摔车，你为什么就预设摔车了呢？对不对？所以基本上在越野而且你们现在买的这些进口的越野车，基本上它的条件都非常的好，好到over performance 已经超越你们需要的东西了。所以其实当你今天买来一台车，不要急着改，对，就好好的先训完，先骑完，然后哪里不足，其实也可以跟教练讨论。就是我们一看都看得出来，到底是他不足还是你不足。其实我讲真的，很多时候是人不足，不是车不足。所以要记住一件事情，不要盲目的改装，特别是动力这一块，引擎动力这一些，你随便盲目的乱改，就是一样回到我刚才讲的工厂赛车，被车拉着跑，知道了吗？好，然后第4点就是学习正确的越野知识。这一点同样我还是要声明，我说的这一个都是针对可能刚接触越野的新手。假如你都已经骑很多年，然后你已经换过很多台车，今天这可能是你下一台换的车，那你自己本身已经有能力有知识的，那就另当别论。但是新手很多人他们是不知道怎么办，越野不知道怎么骑的，所以这个时候当你开始牵车你训车的时候，其实在你骑的过程中，你也可以开始去做功课，你可以开始去学习，去寻找资料等等那些东西，然后去了解他们，无论是你去看影片还是或者是来上课都可以。因为我这边有很多学生，他们都是刚牵越野车，从来没下过土然后他们就第一次就直接报名来上课。那种通常有个最大的差异就是，他们通常车都很干净，然后呢，在上课时我们会一整天把整个所有的观念、注意事项跟如何操作这些全部教给他。那通常这种学生，他在上完课之后，他再继续跟着我们一起玩越野，他的车通常都很干净因为说真的，真正学会越野的人不太会摔车，知道吗？摔车是一定会有，但是不太会，而且观念正确，不会以摔车为自傲跟勋章，知道了吧？那很多人他们反而是应该讲另外一些，他们可能是之前也不知道，没有观念，都已经摔了拉力拉杂这样，然后才赶快冲回来上课。那这个时候呢，
他们之后也会变得很少摔车。所以其实我这么讲，我这里说，因为我自己是教课的嘛，我当然也会一直分享我这件事情。那当然我也不是说绝对只有上课我 only way 唯一的方式，你也可以去看影片啊，因为其实 YouTube 也有很多那些教学，但是我还是要提醒一件事情哦，就是看影片你真的能够学会吗？这边我直接举一个最简单的例子，各位你们想想看嘛，有人看那个什么动物星球频道，对，看到变成兽医吗？只看频道哦，没有另外再去大学学医什么都没有哦，有可能吗？或者看 Discovery 看到就变成火箭工程师，或者是看那个怪医黑杰克的漫画，看一看你就可以变外科手术，哇，你知道要怎么切，知道工具要怎么准备，对不对？所以其实说现实面一句话，不是说我们老王卖瓜，连我们自己要学的技术也不是看 YouTube 来的。我们自己要学的技术，我们都是花钱到国外去跟人家学，真正的去跟教练学。然后这种所谓 YouTube 的东西呢，当然听起来是不是好像我们要评级啊，那样很烂啊？没有，YouTube 的东西还是有帮助，但是它的帮助比较像是补助。就是你可以知道一些观念，可以知道一些什么，举个例子嘛，就像我今天的影片嘛，各位，难道你们看完今天的影片就立刻变成高手了吗？对不对？当然不是啊，但是在这种影片中，我们都会把一些概念，把一些东西跟各位讲，所以其实我这样讲，你看 YouTube 那些东西就很像在看那个动物星球啊，看 Discovery， 包括我们这边跟大家讲的东西，我们已经尽量教会各位了啦，所以其实就是你可以先看看，先建立一个观念，然后先知道一个基础，然后接着再学习。通常啦，我这么说，你提前学习就可以减少掉很多受伤成本。因为玩越野像我们这些以前没机会学的，我们都是靠摔出来的。对，没错，就靠摔出来，摔到手断脚断，值得吗？我直接讲一句话，只要你给我重选，我也不希望手脚受伤啊。所以在这边，我还是希望让大家知道一件事情，就是这越野这一块，它是一个很特别的领域，在原本我们只骑道路的人你是不懂的，所以在这种情况下，你透过系统的学习，可以减少你受伤的几率，这个是可以好好注意的一件事情哦。好，然后在第3个大标题进入了这里。当你开始越野的时候，你要注意什么？我这边分成5点跟大家说明。当你开始已经学完车了，你也稍微做功课了，你可能也上完课，你也知道这些东西了。当然了，来上课我们会把所有的东西跟你讲了，但只要你是自己看影片自己学的时候，这5点你一定要特别注意，不能漏掉。然后第一个就是绝对不要自己跑，对，不要怀疑。当你今天对越野还没有很熟的时候，不要认为说看起来这个林道没有很难，我自己跑好了，因为有无数个越野新手都遇到这个状况。他说不对啊，我 YouTube 看起来很轻松啊，那我去跑一跑，结果呢，车倒在那边啊，还没什么就浮起来嘛。最惨的是你车滚下去，你一操控失误，那油门灌一下，车整个滚到斜坡滚下山。那个时候真的你求救，你有讯号还偷笑，最惨的是你滚下山拿起手机来，发现完了这边没讯号。然后就搞到3更半夜，搞得很危险，这样搞到人都失踪，这状况是真的曾经发生过的哦。所以其实我们每次讲越野不要一个人去，是因为有另外一个人，他可以帮你顾住你的状态，让你不会应该讲不会出事之后没有人可以帮你啦，这样。所以千万记得，只要你对越野还没有很熟的时候，千万不要一个人跑，你们要找朋友一起跑。好，那第2件事情呢，就是请记得。当你跟人跑的时候，通常都是跟朋友啊，或者是跟什么一些team 啊，一群人啊，还是什么那一种。那这个第2点呢，其实讲蛮现实面的啦，就是各位你们千万记得跟对人跑哦，就是不要被别人当成竹筷子。听得懂我这句话的意思吧？就是我不是只是说 only 越野界而已，就是其实很多地方做人都有这种问题嘛，就是说难听点，有正经的也有不正经的。那要小心的就是有些人他们在玩车，不管是玩越野玩柏油都一样啦，但是因为柏油通常就进赛车场，干嘛跑山道，对不对？但是越野会进森林哦，会进林道哦，所以假如你跟到不对的人，心术不正，那他们也没有想要等你新手，他们也没有要怎么讲难听啦，嘴巴讲带你，但真的结果没有要带你啊，一进去就把你整个海放掉，也不理你了，在终点就自己休息自己爽，然后你就全部只能靠自己。我说难听点一句话，各位，假如你们在玩越野时遇到这种团体
请不要怀疑，对，人家就是不想搞你，对，人家就是不想带你啦，对，我直接讲现实面一句话，因为遇过不少，不好意思，我还是要直接讲，遇过不少，就是那种他根本没有要带你，嘴巴讲得很好听，但是实际上行为上你真正看得出来，他是想要当老大，然后就是想要你们这些人新手过去是干嘛？是去捧他的，是去说哇老大你好厉害啊，你怎么做啊？这个我跟你讲很难啊，很危险的，这不能做。我不知道讲到这件事是不是已经很多人心有戚戚焉了，所以可没人讲那没关系啊，这些事情我来讲，我只告诉你，只要你遇到这些不会尊重你的人，其实你就可以离开了。去寻找别的地方去一起骑车吧，这样，对，所以你要小心哦，就是江湖人在江湖在啦，我还是讲这句话 ，OK， 所以当觉得环境不对的时候，你就要小心，因为越野这种东西是很危险的。今天讲难听点，假如你跟人家去跑，结果人家把你直接海放掉也不理你，那你不小心滚下山的时候，他们也没看到，那只要你受伤了，你爬不起来，他们回程，是不是回家啦？从你旁边走过去，你可以想象到那个画面吗？那是非常绝望的一个画面，所以千万记得，越野是有危险的，所以你要跟对可以互相支援你的人。讲穿了就跟爬山一样啦，我相信讲爬山大家就知道有很多例子了啦 ，OK？ 所以好，第三点风险评估，适当的拒绝。我在讲这件事情的时候，还是一样针对人，有没有遇过那种？很多就那种你才新手，你刚来就说这个坡上去啊，不要怕，油门开就对了，冲啊这样。但是你看到那个，你根本整个脑袋就空到完了，你完全无法想象，我连平地都不会骑了，你现在叫我硬上这个坡，到底怎么上？不用管了，你油门关下去，闭上眼睛，有没有听过这种讲法？其实我说难听点，这种讲法是非常不负责任，就是不管你死活的讲法啦。因为我说难听点，这样乱教你，然后呢你摔伤之后他负责嘛。所以我们每次一直讲教练这种东西，不是说我身为教练我就那种什么自己捧自己脸上贴金，而是你知道教练跟一般人最大差异是什么？就是我们是需要对学员负责的。那有些时候人家那种是没有在对你负责的，他觉得说你又没有付我钱那结果人家玩越野玩到回家受伤，你可以想象那种画面啦，所以我不希望这种事情发生。所以第三点你要告诉各位的就是风险评估。假设你看这群人根本也没有想要理你，他们就以自己的标准为爽嘛，就前面这样整团冲过去，那你觉得不行，这边太危险了，两边悬崖，那你可以适当的拒绝说对不起我不去，我这边等你，对，千万不要硬跟。所以再记住这件事情越野里面通常出事就是硬跟，他没有搞清楚自己的能力在哪里，他也没有学过，然后就看这群人都可以过去，那我也要过去这样，然后就滚下山了。那你还是老样子啊，车受伤没什么，人受伤就没救了。所以知道了吗？在开始越野的时候，假如你觉得不对劲，你就可以拒绝，觉得说等一下我在这边等你们，这个很正常，不要觉得丢脸，请千万不要觉得丢脸，因为就算我们现在带团出去的时候，很多时候也有人他们觉得自己还没学好，然后看到你在前面过溯溪那种水比较深还是比较大条的河流，还说哇糟糕，那这我不敢过去，我在这边等。请放心，我们绝对不会笑你的，对，因为我们尊敬每个人的安全，我们也注重每个人的安全，我们不会叫你死要面子，来啊，不要管啊，过来啊，这样。所以各位记住你要混一个正常的团体，他们应该都会尊重你。好，那你这边等我们等一下回来，这样等等这一类。所以记住了吗？你要自己评估越野的风险对，你要自己评估，因为安全是各位你们自己的，知道了吗？好，第四点就是谢绝好高骛远。就是我为什么会讲这句话？因为在越野的那个技术里面，它非常的吃技术。我讲穿了啦，在柏油路的比赛什么，你只要车改得够高，你技术不好，你还是可以跑赢那些技术很好的人，这是柏油路。但是在越野里面，技术就是唯一。你再怎么样，只要技术够好的人，他来就是把你放掉这样。所以其实在越野里面，我们非常着重技术。那技术里面它有层叠，一层一层上去的。千万不要好高骛远。我看过很多那种新手才刚来说，哇，那个我要学孤轮，好来我教你孤轮，来不要管对，反正油门关下去，离合器丢就对了。然后你就看那个他们那种新手就这样，就那种很危险，随时要翻不翻，要倒不倒那种。然后只要一起来，可能要摔车边缘，就哇好棒甚至摔车后还说哇好帅这样，然后就拿这张照片出来。所以我只要讲一件事情，千万记着，在越野里面，滑胎跟飞这两个东西是最后的技术，
我知道很多人一开始就想飞就想滑胎，但是这两个前面要层叠一整堆的越野技术能力，你才能够稳定安全的做出这个行为。那这个行为不是你什么都不会就可以做的，很多他们那个好高骛远的就觉得说，哦，没差，你来我教你啊，哇，怎样就怎样，油门关就对了，不要管。然后很多人就硬做出来，但是其实我们看起来，他每一次做出来都是在摔车边缘。对，每次飞下来就是随时准备摔车，然后姿势不对，东西不对，什么都不对。那只是这次很幸运没有摔，某一次失败摔又是一样来了，骨折住院半年。所以越野里面的技术千万记得不要好高骛远，不要好高骛远，一定要 step by step 一步一步来。所以其实在越野训练里面我们是有一定的顺序的，它每一个从初段你要注意什么，到中间开始练什么，到后段练什么，到最后你就能够一路练到飞，练到滑胎。那关于这个的细节呢，我就放在会员频道里面细说，就这边就不多说了 OK。 所以其实越野的训练它有完整的一整套的流程，这个流程非常的重要。好，那在开始越野的最后第5点，它这第5点那边还是一样讲那个重点，小心工厂赛车。工厂赛车这么讲，因为有些他们玩越野的人啊是有钱嘛，他就觉得说，哇，我就是想要玩帅一点，我想要玩强一点的车，因为工厂赛车越野的就很轻，然后动力很强，所以这有时候你去玩一玩，你买个 ADV， 那群就跟你说，哇，你还来骑工厂赛车啊，这很帅，这很屌，你还试试看啊，这样，那你自己千万要小心哦。当你骑上去的那一刻，工厂赛车哦，就像毒品这样。你骑上去，你觉得说怎么会有那么大的动力？怎么会那么轻？怎么会那么赞？这样，当然，因为你骑一下下，你感受不到那种疲劳，所以一开始都会很兴奋。然后那种工厂赛车这种东西，我这样讲，它是一个两面刃啊。它是一句话嘛，水可载舟，亦可覆舟。然后它就像一个毒品这样，你处理得好，它就是帮助你；你处理不好，它就像毒品这样一直吸住你。所以举个例子，就像伊托米兹那种，还有什么丧尸烟弹，对不对？你说那个东西是坏的吗？不是啊，它本来在医学上面就是很有用的一个麻醉剂啊。所以你在医学上，它变成了很棒的一个麻醉剂，它只要量少就可以控制，就可以完成所有的事情。但是在非医学上自己乱用上，它就变毒品，你无法摆脱它，所以请千万小心。很多人他们玩越野没有搞懂自己要什么，就是盲目的去直接跟着买工厂赛车，然后呢他们玩了之后就觉得说，哇，好屌哦，我现在超厉害，你看这个波我以前 ADV 上不去，我在工厂赛车上得去耶。但其实关键不是你厉害，是车厉害，知道吗？然后这个时候你又舍不得放掉它，因为觉得说，哇，工厂赛车玩好累啊，但是我觉得我放掉它，我接下来又爬不上去，又没面子。所以很多人是因为这样子，结论它就变成像在吸毒这样，就你知道吗？你被那个工厂赛车的毒控制着你，所以它控制你，不是你控制它。那你玩车到最后，我遇过有好几个，就是今天我们去骑一个很简单的路，我觉得真的超级简单的路，也是硬要骑工厂赛车出来。当然了，我还是得要讲一句话，因为有些他们是很有钱，觉得我今天来越野，我只想放松，我没有管什么东西，那当然没有什么错。那我讲的那种是他骑着然后就一直酸你这样，骑工厂赛车啊，骑什么 ADV 啊，你看你这么累，倒车是因为你骑 ADV 啊，是你知道吗？这种人才是我真的要讲的。所以假如自己有钱，自己怎么玩没有关系，但是就是不要去害人，我还是得要讲一句话。那各位，假如你们新手骑 ADV 的，你看到人家那骑，你也可以是仔细观察。假如他总是跟你说啊，那你没有骑工厂赛车就垃圾啊，那种感觉的情况，就是回到我刚才上面说的咯，这种团体你也可以离开了。对，然后最后结尾我这边分成3点，第一个还是要说清楚你自己的需求啦，知道你想要什么东西哦。然后第二件事情，你要记住一件事情，当今天你骑越野的时候，回到我们最一开始讲，你有个梦想，对不对？你可能就是想要玩那个，就是想象要自己哪一天可以这样滑胎开着有一直滑很远那种，像 KTM 的那种影片这样子。那我还是要等一下讲一句话，请记住，技术不是从大车练出来的。你看到那些广告哦，那种 KTM 很帅的广告，那些 Chris Burch 啊、Graham Jarvis 啊、那些 Porteris 啊，我直接跟各位讲，他们都是用越野车、纯厂车，然后从头开始一路练到很扎实的技术之后，再回来帮忙拍广告的。所以记住了吗？因为有人曾经就是那种说啊，我要用这台车练得超强啊这样，但其实那个车就是大车嘛，你也练不出来，你也没办法哦。所以要记住这件事。然后最后跟大家讲一件事情，这个是唯一要你注意的，前面的都忘记没关系，请随时确认自己玩得开心。
因为今天你来玩越野车，你不是来上班的，你是来休闲的。休闲的那一刻，我们玩任何东西，不就是为了开心吗？对吧？所以，请记住，当你在玩的迷茫的时候，你先问自己：我今天玩的开心吗？我在这个 team 里面开心吗？我在这群人里面开心吗？我这个玩的开心吗？只要不开心，你就要重新思考是什么问题了。理论上应该都要开心，所以祝福各位，你们可以在对的方式下，然后不会踩雷，然后越野可以玩很久，然后大家每一次骑上车都可以很开心。我是阿 Kira，只要觉得讲得不错的话，记得帮我们按赞、订阅、分享。那期待我们下一次再见，各位就这样子咯。有什么问题记得下面留言，我们下次见，拜拜。